篮板球，篮板球，好，摇着篮板球，两罚全中，打平。换。两分有效，杨浩哲，篮板，篮板，篮板，防守，防守，哎，第一个落眼物，犯规，两次罚球，踩线，踩线，无效，第一罚无效，踩线。第二罚命中，横骑士球权，唐日辉，唐日辉，两分命中。你们要换上去进攻，等一下，他现在是防守。OK， 杨浩哲。分命中 ，J Team 反超一分，心跳出来的感觉，就时不时心脏就要跳出来了。就是我们一直赢一分，输一分。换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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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换上去，别投篮了，往里杀伤。他们现在六次犯规都满了，一下就罚篮。你看人打多聪明，还投什么？投多少个了？我觉得我的所有出手。很正，总想追平比分，或者说拉近比分，但是没进就是没进，没办法。哎 ，yes yes， 好球，小妹儿，我发篮，我发篮，两罚中一，哎 ，J Team 请求换人。哎，等一会儿换一个，换一个来。那个孙世阳，上来。等一会儿，等我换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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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换人。没事啊，没事儿。好，你们换上去。他在不断的换人，在防守和进攻的话，我们很有充足的体力和精神来干自己场上要做的事情。这个我觉得可能就是 NBA 和 CBA 的一些差距在里面，对，就很会用人。全部都换，全部都换。夏顺，给到梦想。那边李诺，交给朱明镇，漂亮，早中犯规。哎，换人就打他，两罚中一。换人就打他，你上去，哎，我先换，换人，先来换，来，我也先来换，换杨夏，他不会玩换人，我也会玩，发现我都没当过教练了，当了教练会玩这玩意儿，哎，你到这里掩护，该你，你打，换人，杨正。两分命中，龙骑士球权，换，两分命中，梦想，哎，篮板，杨正，篮板，换人，手扬起来，手扬起来，手扬起来。就漂亮，龙骑士拿到球权，唐日辉交给朱明镇，回传给孙思瑶，
J Team 球权杨正。三分命中，暂停。龙骑士请求暂停。坐。漂亮，精彩。一分钟，坚持一下。你们三个现在全部都换，可是他们会有一个设计的，不要就是乱跑，就是你让他们一直在你的面前。懂了吗？然后你每次掩护什么掩护就换。他们是不是有个祝家荣？对。No， 不打了。祝家荣防谁？谁给我运到这？然后另外一个锋线给我起来，然后他挡拆，跟祝家荣挡拆。如果说跟祝家荣上，你去挡。如果祝家荣换人，往死里给我要位，就打那一个。那就还按三号的。来，一二三，龙骑士。1:39，周瑞，漂亮，还有4秒，防守，往后退。威廉，底下，换人上去，换人，周瑞下，杨正，给到祝家荣。协防，换人，交还给杨正，3分命中，篮板，打了。祝明真2分，换上，一样的10号换上去，掩护拉开，你打，2分命中 ，J T 请求换人，给威廉，杨浩哲。给到朱明镇，37秒，输了，2次罚球，1次。朱明镇抢到篮板，25.9秒，相差5分。哎，你等几秒，然后就打。来，全场龙骑士的球迷跟我一起喊：防守！规，犯规！犯规！犯规！3、2。最后的1:07，
今天的比赛全部结束，恭喜 J Team 阵营，也感谢今天热情的球迷们，下一场我们 J Team 主场见。